安徽蚌埠10大美食排名。Number 10. 蚌埠板鸭选用本地散养麻鸭，经腌、卤、风干多道地道传统工序制成。鸭皮紧实，色泽油亮，肉质细嫩，咸香入骨，是本地宴客走亲的经典佳品。Number 9. 固镇湖沟烧饼，市级非遗，传统起酥工艺，炭火钢炉烤制，外皮金黄酥脆，一碰掉渣，内里松软，层层分明，芝麻焦香，香气浓郁，十足诱人。Number 8. 雪原馄饨，市级非遗美食，纯手工擀制，薄如蝉翼的面皮，裹新鲜猪前夹肉馅儿，乳白手工骨汤，鲜香扑鼻，汤鲜味美鲜嫩，入口暖心熨帖。Number 7. 怀远河蚌烧粉丝，蚌埠因盛产河蚌得名诸城，淮河鲜活河蚌配红薯粉丝慢炖，蚌肉弹牙紧实，粉丝吸满浓郁鲜汁，无比清爽可口下饭。Number 6. 雪原汤圆，百年非遗美食，黑芝麻豆沙、山楂、桂花4色馅料，配醇厚清甜蜂蜜、桂花酒酿汤底，口感丰富细腻软糯不粘牙。Number 5. 老任桥牛肉入选安徽招牌菜，本地散养黄牛，经多道工序慢卤入味，肉质酥烂不柴，酱香入味，浓郁醇厚，营养丰富，老少皆宜，下饭。Number 4. 沱湖螃蟹，国家地理标志产品，金秋时节高满黄肥，清蒸最显原汁原味，蟹肉鲜甜细嫩无比，金黄蟹黄，醇厚绵密，诱人流油。Number 3. 蚌埠红烧大虾，国内小龙虾饮食文化发源地之一，始于马虾街，重油重色重火工，地道麻辣鲜香，是夏夜热闹街头聚餐的地道必备灵魂美食。Number 2. 怀远地锅鸡，沿淮菜系豪放代表，铸铁大锅炖散养小公鸡，锅边贴喷香金黄死面饼，鲜嫩鸡肉紧实入味，饼子吸满浓郁汤汁，软韧鲜香十足。Number 1. 烧饼夹里脊，国家集体商标，皖 C 3件套之首，现烤金黄酥脆芝麻烧饼夹，现炸鲜嫩里脊，刷灵魂甜辣酱，一口香气四溢，满口留香过瘾。